家还记得我们当时选的爱德莱斯吗？有一块交给了设计师，他已经完成了，而这一块今天我想着找老师一起完成它，实现我们亲手制作的承诺。Hello， 大家好！一年一度的阿拉善英雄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今年我也开着坦克车带大家感受一下沙漠越野。画的有点丑，但随着我去对爱幻想。